Hello guys, so this is oh sorry. Oh, I'm so sorry. It's not this. Today we are playing Rubik's Cube. So wait a minute. We are playing this. Not play. Look now I will now 现在弄乱这个 Rubik's Cube。现在我已经弄乱了，看我弄乱了，所以现在我要转回去。你知道我要转回去吗？ 按 Solver， 所以我是靠这个来转回去的，好吗？所以现在我是靠这个东西的，呵呵。所以现在我要给你看他的能力的厉害。OK， 蓝色。红色，青色。所以现在我要弄这一个。Okay, we're proceeding with nursery class. Okay, the third placing right goes out to Wong Yue Si. Okay, dia tempat yang ketiga. Okay, the third placing. 你看到他能力的厉害了吧？ And the second prize goes out to 这个鸡真的很厉害，等一下你看就知道它有多厉害了。And the first placing for the coloring contest, nursery class, right goes out to Chen Shi. Alright. 你可以知道他的能力有多厉害。等一下我就会转回去了。OK， 所以现在我要转回去。你一直按这个东西，它转哪里你就跟着它转哪里。所以等一下先，你看，如果它这边蓝，然后我们的 Rubik 也是要跟着蓝，也是要一样。所以我们现在要转了，转右，转下去。再转下去，再转下去，转左还是右啊？左右啊，转左，好，转右，右转右，左，上，左，上。你看，我等一下可以转回去的，我都是靠这一个东西我才可以转回去。你可以 download， 如果你要 download 的话，它的名叫 Rubik's， 你去打 Rubik's Free， 它就会给你这个东东了，你就可以弄如果你要 Rubik's 弄乱的话，然后你可以把你的
你要 Rubik 的那一个东西，把那个颜色弄去，把那个颜色什么啊？你把那个颜色，把这个 Rubik 的颜色改成跟我们的颜色一样，我们可以这样子的。所以现在我们要转好了，我都是靠这个东西我才可以玩的。哦，转好了，看，我都是靠这个东西的，厉害吧？所以今天到此结束。